很特别的邀请到赖比瑞亚传奇国在台湾的代表，好，我们徐宝琪，宝琪，嗨，大家好，耶，欢迎他。好，那因为有很多朋友在问说，我们的船啊，在做注册的时候，对，还有它的规定，好像是从我们是比如说 IMO 的规定是最高指导原则，对嘛哈，对，然后再来就传奇国，其实大部分传奇国都是 IMO 的会员国，那他就是要去follow 这个 IMO 制定的这些规范，对规范。OK， 大部分当然会因为根据这个所谓的法规公约，对法规公约，比如说 MAPO 啊、SOLAS 这些公约，SOLAS，好，那我们传奇国去对它做解释，每一条船都要登记，都要一个国旗，OK，好，那所以它就是一个必须的、必要的一个角色。对，那我不会说它大或者小，因为它就是在这个整个产业里面扮演了一个角色。OK， 那如果一定要角色的话，我干嘛一定要赖比瑞亚？我好像台湾好像大部分都是巴拿马。台湾当然大部分船都有使用巴拿马，当然赖比瑞亚也蛮多啦。那有些人用新加坡啊，对，新加坡、香港。那当然大家要去考量怎么去选这个船旗，可能是因为它的方便性啊，或者是大家的习惯啊。大部分去用这些所谓的方便旗，大家说的方便旗大部分考量还是因为税务的关系啦。税务的关系。巴拿马这个登记注册的业务，只有登记注册，他们是在大使馆来办。这个就仅止于登记注册，可是后面 after service 就是你船登记完，开始怎么样运行，每天遇到什么疑难杂症，你可能在台湾不一定找到人，因为他们在台湾没有这个方式。可能船东会觉得我去他们 office 就可以直接得到我想要的东西，但是以前我自己的经验，因为我有办过。在当船东的时候，对，船东服务的时候，宝琪的那个经验很丰富，等下再说。没有，那办的当然他的时间，我只能说他比较久吗？他们现在其实好像也蛮快的，但是当初我是觉得好像比我现在的经验久啦。对，所以现在有一些比如说欧洲的船东啊，或者我们一些国外的客户，甚至台湾的客户，慢慢的开始选择赖比瑞亚或者其他的传奇国。他们开始考量的是，比如说服务，便利性以及当然费用，还有这个大家的弹性方面等等。以前大家都觉得说你这个监管单位就像我们在台湾一样，你公家单位你最好不要来烦我，就是缴钱给你可是慢慢有一些传奇国，包含我们赖比瑞亚跟其他，我们就是觉得说，我们收船东这个钱，我们应该要提供的是服务，所以我们就是用这样的概念在做事情，包含发展一些电子系统啊、电子发证，甚至我们在全球各地都建立了一些办公室，便利性，对，去当地来服务船东。船开始营运了之后，包含船员的发证，包含你每天就是一些国际证书啊、登记证书啊，或是电海执照等等，我们也可以直接发。再来就是你每天遇到疑难杂症，就比如说船上的东西故障啊、失灵啊，那你需要临时的豁免，或者是你需要跟这个，比如说船级社做一些澄清啊、法规上的解释。对，那我们的优势就是我们在那边有full function service， 有我在，有我们的同事在，那你随时都找得到人，不怕有问题找不到人。你在台北，所以你是属于赖比瑞亚官方人员吗？不是，赖比瑞亚把船舶跟公司的登记这个业务直接授权给一个美国公司，对，叫做 Lisca。那我是 Lisca 在台湾的 branch office 的员工。所以你不是赖比瑞亚的？不是，对啊，我是想说官方人员。我也没有去过赖比瑞亚。宝琪是台大造船系的，然后之后就去了 CR 有待过嘛 ？CR 待了快4年，然后就去台航嘛。在 CR 跟台航之间，我有去欧洲念书，去了比利时、法国跟德国。去3个地方念书？它是一个 program， 然后就是让你去3个地方，但是最后拿2张文凭，一个硕士学程。所以你就拿了2 master 之后就去了台航，现在传奇国。我觉得一直以来都是服务啦，都是服务，不管 class 也是一个服务 ，class 也是一个服务，船东也是一个服务嘛。我觉得 class 当然比较偏现场一点，对，你每天就是在船上，每天就是去做检验，对。
那船东呢，你可能要考量的比较多一点，包含营运，包含成本。对。最后传奇国它比较特别，就是说你是大家解决不了的问题的时候，都到你这里来。哇，所以这是疑难杂症呢。对，就是为什么要去问传奇国，就是我们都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所以你的主管机关、主管官署来提供你的意见跟协助，所以到这边的时候会变成比较全面了。宝琦有没有就是任何一个印象最深刻的，就是超级疑难杂症的那一种？其实去年一整年都是疑难杂症。是因为 COVID？ 对啊 ，COVID 不能换船员，不能进去修理，料配件送不到。那或者是常常我们就接到电话说，像国外船东不是台湾船东，打电话来就说，我的船上正在着火。着火啊？对，跟你说，我的船底现在破洞，现在拉链。就是比较严重的 case。那这样子，你就要立即马上，就是要去跟他说你接下来的处理，你的应变措施是什么，需要通报哪些单位。那有时候也是意外事故啊，像我们要去做调查。那我最近就有一个 case， 就是可能很多船东已经知道了，就是中国大陆那边他们的海事局开始抓我们的台湾船东的证书，只要你的地址上面写台湾 ROC 就不行，哇！他们要求你改成台湾 China， 这有政治因素哎。对，那但是这种东西，如果船东愿意去配合，那我们就是协助他们办。那我们一得知这种讯息，我们也是赶快告诉我们认识的船东，然后请大家注意说，你的船如果要去中国，要去某些港口，可能要注意，对，提早做准备。那所以宝琦因为你是这样子的一个服务意识在协助我们的船东，所以你基本上是24小时在 on call 吗？是。哇，那女友不会？所以目前现在单身吗？对啊。现在单身哦。对。这么优秀的宝琦，然后竟然单身哦。我们那个电视机前面YouTube 的好朋友们可以我们那个有为青年，其实宝琦真的是蛮不错的，又很专业，又服务意识很强，是不是有点工作狂？会不会？还好啊，我们爱玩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宝琦也很懂得生活的哈。好，那我们最后就是想了解一下，那对于未来的规划呢？我们总部当然立了一个目标啦，2025想要在这个总吨位数以及总船数去超越巴拿马。哇，超越巴拿马！因为巴拿马现在是第1名嘛，也就是说我们在2025希望自己可以变成第1名。对。有没有什么话可以跟后辈我们勉励一下的？我觉得shipping很好玩啊，shipping很好玩，真的。那有很多不一样的东西可以去学习，有很多不一样的领域。就像我换了这么多份工作，每一次都不一样，每次都还在学习。对。even 我已经在这个产业10几年，我还是每天都在学习新的东西。没错。所以学不完。对，然后如果当然就看自己的规划，可以去接触更多东西。对。然后每天用，当然这个工作在shipping里面是很高压的。因为高压对，要24小时 on call 了。对，然后时间啊，或者是任何的 delay， 对公司来说都是很大的成本。对。但是当你完成某一些事情，或是达到一些目标的时候，你也是很有成就感。对，会很有成就感。所以我觉得是开心的啦。对，所以就是如果可以用这个心态去面对这份工作，没错，那你就可以做得比较顺一点。对啊，你看那么大一个船在海上跑，然后会发生那么多不一样的事情。对，你如果真的每一个细节环节都认真的去思考研究的话，其实很好玩。对，其实蛮好玩的。对，那今天谢谢宝琦来上我们的 YouTube， 然后也让大家知道说我们传奇国呢大概做些什么事情，然后它的角色是什么，然后也更了解一下我们宝琦在我们航运界，台湾的航运界是占什么样的角色。我相信呢，就是赖比瑞亚传奇国呢，可以在这个宝琦的这个协助带领下会更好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今天谢谢大家的收看，然后喜欢我的频道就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。那就今天先这样喽，拜拜。